好，今天我们带大家复习一下单调性、极值以及最值。首先看单调性，我说给定一个函数，如果它单调上升，那导函数还存在的话，我们说这个导函数一定大于等于0。这个呢，其实可以用极限的保序性来证明。我们看给定这个导数的定义。好，如果德尔塔 x 大于0，我们这时候看一下这个分子，因为它单调上升啊，德尔塔 x 大于0说明在这个点在右端，右端的话，右端的点一定比左端点大，所以分子也是正的，整个这个函数就是正的，取极限呢就一定大于等于0了，一定大于等于0的导数就是大于等于0。类似的，如果德尔塔 x 小于0，小于0说明这个是左端的点，因为它单调上升，左端点一定比它小，所以这个一减就小于0。上面小于0，那么下边呢也是小于0，整个还是大于0。那么我们就得到 f 一撇仍然大于等于0。这是这样一个思路啊。当然，对于这个定理，如果是单调下降的，那它就小于等于0，是类似的，我们就不去写了。再看第二个结论，假定函数 f 在一个区间内是可导的，而且在这个区间上都是大于0或者是小于0，大于0就单增，小于0单减，这个我们中学就知道。但是大家注意啊，它必须得是在 AB 内部啊，在一个点，如果你只说它大于0，这个结论是不对的。好，这个证明的思路呢，其实就是用拉格朗日中值定理。我们看到有这个结论，那整个 f(x2) 和 f(x1) 它们的大小就完全取决于这个 f 一撇 cos， 因为 x2、x1 呢是固定的，你可以假定 x2 比 x1 大，那么对应的它俩的大小就取决于这个导数，导数大于0好就是增，小于0就是减。这是单调性，我们说有这样两个结论，大家需要知道。再看极值，极值的话，我们说我们首先得确定谁是极值点，但是整个这个定域或者区间可能点太多，所以我们就引入了一个极值先行点的概念。刚才我们讨论的都是一阶导大于0小于0，没有说等于0，也没有说不存在啊。实际上等于0和不存在，它有可能就是极值点了。而等于0因为比较特殊，我们又把它称为驻点。这些极值先行点什么时候能真正我们说给它转正转成极值点呢？由下面的定理来判定。第一个判定定理，那就是看这个极值先行点两边导函数是不是变号。我们从这个图像上来看啊，假设在这一点处，左边它的导数，我们有它的几何含义，它的切线的斜率我们会发现都是正的，到这边呢都是负的啊，这一点呢实际上是等于0的点啊。那好，由正变成负，这个点就一定是极值点，而且是极大值点啊。我们看到了啊，由正变成负，好，极大值。这个大家记忆的时候呢，就可以通过这个图像来记啊。这边呢现在是负，下边这个点啊，通过这个点以后又变成正的，所以下边这就是极小值。这是第一个判定定理。第二个判定定理，那第二个判定定理注意它有一个缺陷，它只能判定一阶导为0的点。如果一阶导为0，二阶导不为0，那么二阶导大于0，我们说是极小，小于0是极大。这个呢，结论实际上也是由极限的保序性得出的啊。你就是把这个二阶导好
给它用定义写一下，写出来以后，好，就是一个极限的式子。那么讨论一下就可以，再利用一下定理1，就可以得到定理2的结论了。这个我们就不去证明了，大家课下可以自己去证一下。好，极值呢就是这样2个判定定理。然后我们再说一下最值。最值呢，我们说分2种，一种是 B 区间连续函数，它最值。这个我们知道一定有最值，因为这是由 B 区间连续函数性质决定的。那它的步骤呢，主要分这样几步啊。第一，我们首先求内部的极值嫌疑点，比如说有这样 k 个，再加上这个端点，我们比较一下它们的大小。我们看 f(x1) 到 f(x_k) 再加2个端点，把它们都拿过来比较一下。那最大的就是最大值，最小的就是最小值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把所有可能取最值的地方都拿过来。这是 B 区间连续函数它的最值问题。另外一种开区间连续函数最值，我们说开区间连续函数呢不一定有最值，我们需要大家掌握的就是一种情况，如果内部只有一个极值点，注意啊，是一个极值点，那么这个极值就是最值。这是开区间连续函数我们需要掌握的唯一的一种情况。这个呢，通常我们也是在一些实际问题当中经常会出的。好，我们这节课呢就到这里。